嗨，大家好，我是海岩。2023年7月份，也就是上个月，日本发生了一件匪夷所思的案子。一个62岁的男子呢，是一个女装大佬，他在情趣酒店被人杀害，并且割下头颅，头呢被凶手给带走了。经过调查呢，是一家3口策划并实施了作案，动手的是29岁的女儿。这个女儿呢，她有精神病，而她的父亲就是一位精神科医生，母亲默认配合。不过他们作案动机公布之后呢，很多人反而同情凶手这一家。该案被日本媒体称作为10年以来最为诡异的案子。今天呢，我们就来说一下这个案子。案件发生在日本的北海道的博野。博野呢是日本3大猴能区之一，和东京的新宿、福冈的中州并称为日本的3大猴能区。2023年7月2日的下午3点左右，博野的一家情趣酒店里面，一名酒店的职员在202房的浴室里面发现了一具无头男尸。报警之后呢，警方火速赶到现场。当时死者全身赤裸，双手被反绑在身后，跪在浴室中。他的背部有多处刀伤，而致命伤是一条从颈部到肺部的伤痕，这个伤口非常的深。但是现场呢，并没有任何的打斗的痕迹，而死者的身上呢，也没有任何的防御性的伤痕。死者的体内也没有发现安眠药的成分。死者应该是被凶手在背后偷袭，被一招致命。经过调查呢，死者的死因是失血过多而死，而他的头部是死后被割下来的。但在案发现场并没有发现死者的头部，也找不到这个袭击死者的凶器，甚至连一滴血液一个指纹都找不到。整个房间被彻底的清洗过，而房间里非常的整齐。死者所有的个人物品，包括手机、衣物、钱包等等都不在现场。因为这里是博野，日本的3大猴能区之一，所以这里的情趣酒店呢，非常注重客人的隐私。办理入住的时候不需要提供身份证，工作人员也不知道这2个人的真实姓名，所以起初警方未能判断出死者的身份，只能初步判断死者大约是45岁到70岁的男子。案发第2天，也就是7月3号，一位居住在北海道惠庭市的家庭主妇来报案，说自己的丈夫失踪了，已经2天没有回家了。丈夫的手机呢也是关机的状态。警方前往主妇家里收集了失踪丈夫的指纹，经过对比呢，这位失踪的丈夫正是酒店里面被害的无头男。死者呢叫朴仁志，62岁，居住在北海道惠庭市，在惠庭市装修建材公司工厂里工作。他和妻子养育了2个孩子，都已经长大成人。在附近的居民眼中呢，朴仁志是一个再正常不过的善良的邻居。他为人很低调说话也很和气，也没有在当地惹过什么麻烦。然而经过警方的调查呢，朴仁志的生活并不是表面上那么简单。在大概8年以前，也就是朴仁志54岁的时候，他就开始迷上了一些女性化的打扮和服装，而且呢，开始以女性的装扮去一些俱乐部和酒吧来消遣，还认识了很多同样有这个嗜好的朋友，他们是一个圈子的人。虽然朴仁志已经60多岁了，但是化了妆之后呢，她就像一个40多岁的女士，因为她穿女装的气质很自然，化妆也相当的精致。圈里的熟人呢，都给她起了另一个名字，叫智将。在这8年里面呢，平时朴仁志就是一位老实巴交的公司职员，但是一到每个星期的星期5或星期6的晚上呢，她都会穿上女装，以女性智将的身份呢，到俱乐部里去消遣。经过调查呢，警方还还原了朴仁志遇害当晚的活动轨迹。2023年7月1日，这天是星期6下午，62岁的朴仁志就躲在自己的房间里面，他偷偷的拿出藏在床底的箱子，里面呢摆满了化妆品。接着他开始为自己化妆，戴上假发妆容精致，穿上一套银白色的露脐装和白色短裙，并配上了黑色的丝袜和皮鞋。一切准备就绪之后呢，独自开车从惠庭市开往札幌参加札幌举行的活动。而这场神秘的活动后来被证明了是附近的迪斯科聚会。在聚会当中呢，有400多人参加了这场聚会，其中有一半是此活动的常客。参加者主要是40多岁到60多岁的人，大家都打扮得非常的夸张夺目，其中约有1/10的人还会选择男扮女装。而遇害的朴仁志呢，正是喜欢男扮女装的常客之一。根据当天会场附近的监控录像，朴仁志在当天的下午4点左右就已经到达了俱乐部。当天呢，他还和不少人去合照，照片上可以看出他当天玩的是很开心。
派对晚上10点半结束之后啊，朴仁志自己就离开了派对。监控显示呢，他离开派对之后和一位神秘人见面，和这个人聊了一会儿之后，在当晚的10点50分和这个人一起进入了案发的情趣酒店。这间酒店距离会场大概有5分钟的路程。当时呢，这个神秘人戴着一顶黑色的阔边帽啊，黑色的口罩，穿着白色的衣服，还拖着一个很大的黑色的行李箱。当时通过监控并不能确认这个神秘人的性别，只能看到神秘人的这个身材比较娇小，好像是女的。在他们进入酒店的3个小时之后也就是在7月2号的凌晨2点左右，酒店的前台接到了202房间的电话一个有点像女性声音的在电话里面说想要一个人先行退房。之后呢，这个人就走到大厅，依然拖着黑色的行李箱离开了酒店。当时呢，前台就注意到了当时这个人换了一身黑色的衣服进来的时候是白色，走的时候是黑色的衣服衣服非常宽大，背部隆起，似乎黑色的大衣下面还藏着一个背包。警察查看了凌晨2点左右的酒店附近的这些所有的监控监控显示呢，神秘人推着黑色的行李箱出门右转，在第一个路口向南走去，大概在酒店停车场的位置，他停了一会儿，不知道是躲避监控还是在找人，随即掉头原路返回，回到了酒店门口，然后顺着酒店门口呢再往西走，最后消失在了监控当中。这条线索呢也暂时中断了。酒店监控显示，遗体在发现之前没有人进入过202房间，于是这个神秘人的嫌疑是最大的。那么这个神秘人到底是谁？他和这个朴仁志有什么恩怨？为什么要杀死死者又把头带走呢？警方对朴仁志的社会关系展开了调查。警方发现朴仁志虽然喜欢穿女装，但是他的性取向是正常的，也就是说呢，他喜欢女人而不是喜欢男人。因为他打扮的像一位很有亲和力的大姐姐，所以呢更容易接近女性。很多时候呢，他就会一边喝酒一边和邻桌的女人搭讪，有的时候还会对别人动手动脚。在一些酒吧里面呢，如果有年轻貌美的女子出现朴仁志经常借故接近她们，先是姐妹相称，跟其搭讪，熟了之后便开始死缠烂打。被人拒绝和斥责之后呢，也满不在意，从来不反省自己的行为。朴仁志还会以女性的身份去日本的混浴的浴池去一饱眼福。据说朴仁志还曾经把某位女孩骗到酒店里实施了性侵。出于种种原因呢，那个女孩并没有报警，她还经常以此来炫耀。但这个事情呢，就在当地的圈子里面传开了。就因为此事呢，有2家酒吧还因此将这个朴仁志列入了黑名单。那么朴仁志被害会不会是被他欺骗并性侵的女孩报复的呢？警方反复仔细的观察分析街道和店铺的监控，发现这个神秘人身形比较娇小从走路的姿势等细节分析呢，这应该是一个女性。但这样的瘦弱的一个女孩是如何将一名男子一击毙命，让对方没有任何的反抗余地，并且在3个小时之内将他的头割下来，然后冷静的清理干净现场。做到这一些呢，需要一定的体力和专业知识，而且还需要极高的心理素质。一位娇小的女孩很难独自做到这一些，但监控里面却只有这位女孩和朴仁志进入过酒店的202房间。警方扩大搜索范围，排查了当天路过的所有的出租车的行车记录仪。警方终于在距离酒店200米左右的地方发现了一辆可疑车辆。这位神秘人小姐呢，在离开酒店15分之后，也就是7月2日凌晨2点15分被这辆汽车接走。警方查到这辆汽车的车主叫做田春修，59岁，和妻子田村浩子和女儿田村留奈，一家3口居住在札幌后别区的一栋房屋里面。田春修在勤医协中央病院担任精神科科长，话不多，给人的感觉比较稳重靠谱。大学时期，田春修组过乐队毕业之后进入医院，医院和病人的评价是一位有能力、有社会责任感的好医生。但邻居却说田春修最近的行为很反常，近来邻居曾多次看到他长时间的站在自家的门口吃着泡面或者吃便当，有时候呢也会坐在车里解决午餐，就是不进家门。案发之后呢，他经常去网咖很少回家。田春修的妻子田村浩子60岁，是一名家庭主妇，是一位文艺女性，喜欢画画、昆虫和花卉。她年轻的时候在美术馆工作，如今则是在当地做着兼职。田春修会把妻子的画放在自己的社交媒体上这是一对恩爱的夫妻。女儿田村留奈29岁，身高1.6米，
刘奈从小学开始经常不去上学，初高中的时候几乎就没有去过学校，长期无业在家。刘奈的父母非常疼爱这个女儿，从小开始对女儿百般的溺爱，即使女儿做错的事情也不会去训斥，一切都是以女儿为中心。刘奈的身高体型和监控录像里面的神秘人很相似，警方怀疑那个神秘人就是田村刘奈，而父亲田村修很可能是协助女儿一起作案。田村修毕业于旭川医科大学，本来打算做一名外科医生，但在实践当中呢，发现自己晕血，才转读了精神科。所以父亲田村修是精通外科的，而在短时间内要将人的头割下来，需要一定的专业知识。另外，警方查询了田村修的信用卡记录，发现7月1日上午，田村修呢曾经在家附近的一家大型零售商场里面购买了刀具、锯子、手提箱、手铐、假发等物品。警方立刻向法院申请了搜查令。在案发后的3个星期之后，也就是7月24日，北海道的警方逮捕了田村修和女儿田村刘奈。7月25日，田村刘奈的妈妈60岁的田村浩子也因帮忙弃尸而被捕。警方进入田村家后，找到了神秘人当天所用的行李箱、黑色的衣物等等物品，还发现了锯子等工具。警方找到了2条非常恐怖的视频，第一个视频拍下了死者遇害的过程，而第二个视频拍摄的地点就是田村家的2楼的浴室。视频中拍摄到一只戴着手套的手轻轻抚摸着死者的头部，整个画面非常的恐怖。警方爬上2楼时，闻到了一股恶臭，在2楼的浴室里找到了朴仁志的头部，这颗头颅呢已经腐烂，面目全非。经过牙齿和 DNA 鉴定，确认死者是朴仁志的头颅，也就是说，作案后田村刘奈就把朴仁志的人头放在浴室里。之后，他们一家3口就像平时一样，在这间屋子里面生活了3个星期。一家3口被捕之后3个人一直保持沉默，所以警方一直不知道他们犯案的动机。直到田村刘奈的爷爷接受采访的时候，才爆出了他们作案动机，原因是全家溺爱的女儿田村刘奈被朴仁志性侵。这女儿田村刘奈不是正常人，她患有多重人格障碍，她的主人格安静温和，不爱说话，她的另一个人格暴躁凶残，也正因为此，她不能像同龄人一样适应校园的生活。小学时曾经有一位同学和他开玩笑，结果田村刘奈拿着美工刀追着这个同学到处跑，最后这位同学摔倒了，被刘奈追到，拿着美工刀抵住脖子，说你再敢乱说我就捅死你。这根本就不像一名小学生说的话。到了初中高中之后，就干脆就不去上学了。也是因为这个病，29岁了，他没有工作，很少出门，几乎没有社会关系。他性格孤僻讨厌男性，但是刘奈对自己的家人，对爸爸爷爷都很好。田村夫妻呢也一直照顾着这个女儿。在5月份的时候，田村刘奈在一间俱乐部里认识了一名知心大姐姐，而这位大姐姐呢就是男扮女装的朴仁志。朴仁志是一个情场老手哄得刘奈很开心。离开俱乐部之后这个大姐姐约他去酒店聊天，但进入酒店房间之后大姐姐变成了62岁的大叔，性侵了29岁的田村刘奈，而且呢还拍了很多田村刘奈的视频和照片。这件事呢对田村刘奈的影响非常大，他本身对男性就非常的抗拒。这件事之后刘奈的精神状态就不太稳定了。后来把这个事情告诉父母之后得知女儿遭到这样的伤害后，田村修非常的愤怒，或许呢是不想让女儿受到第2次伤害。田村修呢并没有选择报警，父亲田村修曾经私下找过朴仁志，警告朴仁志离自己的女儿远一些。朴仁志当时呢也同意了，保证以后不再出现。但是1个月以后，朴仁志竟然还继续骚扰田村刘奈，甚至将性侵的时候拍的这个视频拿出来要挟刘奈和他见面。有一次他甚至找上了田村家，田村家呢不想让自己的女儿被性侵的事情传开，所以只是将朴仁志赶走了。但朴仁志就抓住了这一点，经常来田村家骚扰。田村一家人被朴仁志弄得是苦不堪言。后来田村修在自己家门挂了一块白布，可能是用来警告朴仁志，也可能是为了遮挡屋里的情况。也是在那个时候，田村修经常在家门口或者车里吃饭，监视着门口的动静，一旦朴仁志出现就把他赶走。对于朴仁志无休止的骚扰，田村修最终决定彻底解决这个问题。很快朴仁志又来约田村刘奈出来见面。田村修将计就计，一家人制定了详细的计划，由女儿田村刘奈动手。他知道女儿是患有精神病的，就算被抓到也会减刑，为此他们制定了详细的计划。
7月1日一早，田春修带女儿到附近的一家大型商场购买了假发、帽子、口罩、锯子等工具。晚上，父女俩前往了酒店附近。田村刘奈戴上假发、帽子、口罩，独自到达了朴仁志约会的地点。3个小时之后，把现场收拾妥当，换了一套黑色的行装，再次把面部包裹严实，离开了酒店。随后呢，坐上了父亲的车离开。因为全程戴着手套，因此现场没有留下指纹。田村修还没有想好如何处理这个头颅，只好先放在家中的浴室里，想等风声过了之后再做打算。他们本以为能够回到以前的正常生活，但没想到这个案子曝光之后轰动了全国，甚至上了世界新闻。迫于压力，警方投入了大量的警力，全力侦破此案。案发后，为了不让人发现，妻子和女儿都减少了出门，只有丈夫田村修照常上班，所以垃圾堆积在家里，垃圾的臭味和人头腐烂的气味在家里弥漫。田村修渐渐地不敢进家门。随着对这个案子的新闻报道，妻子觉得迟早会被发现，所以打电话和刘奈的爷爷说出了自己的担心。就这样，一家人案发之后，在这样的环境之下，提心吊胆地生活了3个星期，最终被捕。不得不说呢，田村一家的作案动机让人同情，很多网友甚至希望能够对凶手一家判得轻一些。目前呢，此案还在调查审理当中，最终田村一家会有怎样的判罚，我们拭目以待。今天的案子呢就到这里，感谢收看，别忘点赞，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